中二高级华文单元五，语数。语数，我们的数，我们无处不在的风景。不论何时，当你从远处看它，它都像一把大伞，静静地为人们遮风挡雨。每天早上，太阳出来后，它把休息了一夜的叶子逐一展开，然后在蓝天下姿态万千地绽出一路风景。每天傍晚，在与太阳亲密接触一天后，不知是不是累了，它会把疲惫的叶子轻轻合上。下雨前，天色转黑，它便从容地把翠绿的叶子关上，等待风雨的来临。所以，它有一个非常浪漫的名字——雨树。如果你住的地方比雨树高，那么，当它的花季来临时，你居高临下，可以看到大片粉红的花海。在清风里，花轻轻柔柔地摇摆，随着叶子发出的沙沙声响，晃动成一波波诗意的粉红之浪，令人心旷神怡。雨树是新加坡无处不在的风景。空旷的停车场里，它为曝晒在烈日下的汽车遮阳；宽阔的草场边，它把艳阳遮挡成柔柔的凉意；长长的道路两旁，它用枝干繁叶合拢成一片美丽的林荫大道。近年来，我经常出国，每次在前往樟宜机场的东海岸公园大道上，雨树总是默默地耸立在一旁给我祝福。望着我渐行渐远的背影，它似乎知道我一定会回来，总在身后一一地叮咛，出国在外，自己保重。每当我双足踏上家乡的土地，它又以等待孩子归来的注视，温柔地对我张开欢迎的双臂，让我倍感家的温馨。我很欣赏雨树有别于其他树种的千姿百态。有时候我站在树下，出神地看着它粗糙的枝干，看着看着，它竟然变成了姿态婆娑的舞蹈员。雨树的枝干看似随意生长，却可以长出一些非常特别的姿势，或似楚楚可人的美女，或如撑起半边天的壮汉，或像顽童一般跟翱翔的鸟玩捉迷藏。它褐色的根也常常随性地从泥土里冒出来，向四处伸展。雨树非常大方地让许许多多的植物生长在它的身上，彼此同甘共苦，茁壮成长。雨树与它这些孩子们不就像新加坡与新移民一样吗？彼此包容、接纳、齐心奉献，为美化家园共同努力。雨树无怨无悔地承受着风吹日晒雨淋，只为给我们一路风景，一程舒适，一生温暖。它主干上那些伸展的分枝，犹如千手观音似的，拖着层层的枝叶、绿化，柔美了我们的城市。雨树，你姿态万千，包容，奉献，你是我们的树，我们无处不在的风景。生词朗读：翠绿，心旷神怡；曝晒，林荫；张仪，耸立；叮咛，粗糙；婆娑，翱翔；茁壮，接纳。词语教学，中二高级华文单元五，语数。翠绿，解释，像翡翠一样的绿色。例句一：这棵植物长得很好，叶子非常翠绿。二：植物园里有很多花草树木，到处一片翠绿。心旷神怡，解释，心境开阔，精神愉快。例句一：公园里的空气清新，让人心旷神怡。二：早晨的时候到外头呼吸新鲜空气，欣赏花草树木，让人心旷神怡。曝晒，解释，晒。例句一：妈妈把洗好的床单放在烈日下曝晒，不一会儿就晒干了。林荫，解释，树木下的阴凉处。例句一：在滨海湾花园附近有一条林荫大道，道路两旁都是大树。张仪，解释，位处新加坡东部。
例句一：新加坡的樟宜机场位于新加坡的东部，是全世界最繁忙的机场之一。耸立，解释，高高的直立。例句一：森林里古树耸立，到处一片苍翠。二：灯塔耸立在岸边，为来往船只指引方向。叮咛，解释，反复嘱咐。例句一：我出门前，妈妈再三叮咛，要我带雨伞出门。二：爸爸妈妈出国前，叮咛我要照顾好弟弟妹妹。粗糙，解释，不精细，不光滑。搭配，皮肤粗糙，表面粗糙。例句一：妈妈每天做家务，双手变得很粗糙。二：她保养得很好，皮肤非常光滑，一点儿也不粗糙。婆娑，解释，形容盘旋舞动的样子。搭配，婆娑起舞，姿态婆娑。例句一：舞蹈员随着优美的音乐婆娑起舞。翱翔，解释，回旋的飞。搭配，展翅翱翔，自由翱翔。例句一：老鹰在天空中自由自在地翱翔。二：他希望能够驾驶飞机在天空中翱翔。茁壮，解释，健壮，茂盛。搭配，茁壮成长。例句一：植物有了充足的阳光和水分才能茁壮成长。接纳，解释，接受，采纳。例句一：我们应该接纳外来人才，不应该排挤他们。二：只有接纳新加坡的新移民，所有国人才能同心协力，为国家做出贡献。